首先呢，在雷射除毛的部分，常见的大概会是借由755波长的亚历山大或是800波长的真空触毛去做治疗，治疗上面的舒适度还是蛮高的，大部分都只需要在外层涂抹一些外敷的麻药就可以达到很好的止痛效果。那在真空除毛的部分呢，在一些特定的部位其实甚至可以不只用敷麻药就可以直接做治疗。Hello， 大家好，我是皮肤专科王佑馨医师。简单的来说，我们就是把雷射的光能转换成热能，去破坏我们的毛囊干细胞。我们的毛囊里面有很多的黑色素，这些黑色素在接受雷射的光能之后，会把它吸收转化成热能。这个热能呢，扩散到毛囊周围的毛囊干细胞，就会进而破坏掉这个干细胞，导致它在下一个周期没有办法正常的产生毛发，而达到我们医学上所称的永久除毛这件事情。如果你觉得毛发的存在是个问题的话，你大概就可以做除毛雷射。像是有一些穿无袖的需求，穿短袖的时候不希望有腋下的毛发或是手毛脚毛露出来，或是在私密处的部分有一些除毛的需求。那有些男性的患者呢，他会觉得说胡渣的部分不是很好整理，他希望他长得慢一点或长得少一点，那就会有胡子除毛的需求。所以这个问题主要还是要看毛发是不是有造成你生活上的困扰，只要不是在一些除毛的禁忌症的部分，其实大概都可以做除毛雷射喽。如果你在除毛的部位有一些正在发炎的情况，像是皮肤过敏，像是毛囊炎的状况，或是有一些开放性的伤口，我们就会建议先暂缓除毛雷射。或者是说你本身对于雷射的光能有一种光敏感的状况，那你可能也不太适合进行这样雷射除毛的方式，所以建议还是请专业的医师帮您做咨询会比较安心哦。其实很难把所有的毛囊干细胞全部破坏殆尽。雷射除毛的部分呢，我们大概可以期待的是，在经过一个完整的疗程之后，第一个，我们毛发生长量会大幅的降低；第二个，我们残存的毛发呢，其实也会生长得非常的慢。在这样两个状况之下，其实就不太会造成我们生活上的困扰了。在这边帮大家整理了几个医美除毛的部分。首先第一大类呢，就是我们刚刚提到雷射除毛，第二大类呢，就是用光疗的方式来做除毛，那还有大家很熟悉的物理性的除毛。首先呢，在雷射除毛的部分，常见的大概会是借由755波长的亚历山大或是800波长的真空触毛去做治疗，这些呢都是一个非常专业性的能量，可以被黑色素很好的吸收，所以在雷射治疗的次数上通常会来的比较少一些，大部分的一个疗程大概会落在4到6次左右，治疗上面的舒适度还是蛮高的，大部分都只需要在外层涂抹一些外敷的麻药就可以达到很好的止痛效果。那在真空除毛的部分呢，在一些特定的部位其实甚至可以不只用敷麻药就可以直接做治疗。在脉冲光，这么说光疗或是我们说冰肌除毛的部分，它本身是一个宽度比较广的治疗，它可以治疗很多的皮肤的状况，像是痘印啦，像是一些黑色素，但是它对除毛的专业性相对的就比较差一些，所以它会需要比较多的治疗次数才可以达到一个永久除毛的效果。在治疗舒适度的部分呢，现在的脉冲光通常都有伴随着一个冷却的探头，所以很多部位大概也不太需要去特别去做麻醉的部分。最后呢，是物理性的除毛，也是大家很熟知的蜜蜡或是热蜡的除毛，就是借一个物理性把整根毛给拔出来，所以它没有办法达到一个医学上的永久除毛，所以大家会建议说大概一个月就会需要再重复再做一次咯。在价格的部分呢，其实还是会根据我们治疗的机种或是医师的技术还有治疗的环境服务会有所差异。一般来说，真空除毛它因为机器本身设备的关系，所以价位会稍微高一些，不过在实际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各种除毛雷射它有各自的特性，舒适度也会有所不同，所以除了价格之外，还是建议可以跟医师做一个完整的咨询，根据你的需求选择适合的雷射治疗。我们的毛囊大概可以分成三个周期，生长期、衰退期跟休眠期。在这三个周期当中呢，只有生长期的毛发是可以被我们雷射所治疗的，而在经过雷射治疗之后，也不是所有的毛囊干细胞都一定会被破坏掉。单次的治疗我们大概可以预期30%左右的毛囊会被破坏，经过6次治疗差不多就剩是10%的毛发了，而这10%的毛发呢，也因为多次的治疗会变得生长缓慢，不太会造成临床上的困扰，所以我们医美疗程才会大概就是
设计六次为一个套组哦。如果是物理除毛的部分就不太一样，因为我们物理除毛对于我们的毛囊干细胞是没有影响的，我们只是把整根毛发连根拔起，整个毛囊的生长周期还是继续进行，所以差不多经过一个月的时间，我们又可以看到新生的毛发从毛囊底部会慢慢的长出来，所以大概一个月左右就会需要再做一次，它就没有办法达到所谓的永久除毛这件事情。我们会建议在治疗前一天先把我们的毛发做刮除，因为过长的毛发其实会增加治疗上烫伤的风险。那另外呢，因为雷射其实还是一个具有能量热能的治疗，对于皮肤会相对的有一些影响，所以在治疗的一周内，我们不建议呢去做一些像是去角质啦、酸类的焕肤啦，或是一些物理性的除毛哦。在我们治疗的当天呢，我们会建议说穿比较宽松的衣服，这样可以让我们的治疗整个进行的更顺利一些。治疗之后，基本上因为雷射还是会造成一些皮肤的敏感，所以一样在治疗后的一周，我们不建议去做去角质、美白或是焕肤的事情。我们雷射治疗完之后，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加强保湿，可以使用一些比较不刺激的保湿产品，那去做一个雷射治疗部位的照护。那另外治疗的一周后，我们也不建议穿着太紧身的衣服，尽量的去避免我们的治疗部位跟衣物的摩擦。最后提醒大家，我们在除毛雷射的疗程呢，一般我们会建议大概抓4到6周，也就是差不多一个半月的时间就可以再重复的做治疗。如果我们治疗的时间拉得太久，这就有点像是我们一个月才去健身房运动一次，你要达到很好的效果其实是有困难的。所以我们建议大家在雷射治疗的部分可以跟诊所做一个比较密切的配合，这样才可以让我们的治疗安全又有效果哦。根据你的需求选择适合的雷射治疗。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请按喜欢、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